22日，2016首尔时装周正式开幕，群星汇聚首尔中区东大门 DDP。第一位亮相的红秀儿身着红色短裙亮相红毯，显得格外性感。Hello Venus 的娜拉和 Alice 一黑一白搭配的长裙，尽显高贵气质。那些的梦加前卫的服装成为记者们争先抢夺的焦点。帝国之子的文俊英一身浅蓝色休闲正装帅气亮相，迷倒了在场女粉丝的心。据悉，首尔时装周将于22日至26日5日间续举办，上演一场时装盛宴。